上海万豪预制菜宾客们感觉饭菜味道不对，我们从冷冻刚拿出菜来，一撕开袋子，一股冷冷的塑料加湿纸板加陈旧味直冲鼻子。我们把冷冻菜加热端上桌，吃出就油加金属加橡胶加陈旧的味道，这些就是我们说的冰箱味。偶尔混着的洋葱味、海鲜味是串味，算外来干扰。但真正让预制菜变味的主力，是它自己在低温下悄悄发生的变化——冰箱味。今天我们从技术角度彻底揭开预制菜冰箱味的真相。低温下，预制菜自己在悄悄变坏。很多人以为放冰箱就安全了，但冰箱只是减速带，不是刹车。预制菜里的细菌、油脂、蛋白质，在低温下还在慢慢搞事情，这才是冰箱味的核心来源。第一篇，深入分子世界，异常缓慢的内部叛乱。那股即使用热油爆炒也无法驱散的冰箱味，其实是一场在您冰箱里悄然发生、持续数周甚至数月的内部叛乱的证据。这场叛乱主要由3大反派角色主导。反派1号，脂肪的慢性自杀，氧化酸败。您可以想象，预制菜里的肉类脂肪就像一块不断在空气中风干的肥肉。它在干什么？这些脂肪，尤其是不饱和脂肪，会慢慢的与包装内微量的氧气握手，发生一场名为氧化的化学反应。产生了什么？这场反应会生成一堆新的、味道很糟糕的化学物质，主要是醛类和酮类。闻起来怎样？这些物质就是哈喇味、油腻味，甚至油漆味的直接来源。这是冰箱味最主要、最核心的贡献者。这个过程从预制菜被生产出来那天就开始了，时间才是它最强大的帮凶。反派2号，蛋白质的大厦将倾、降解与变性。自身的瓦解，即使没有细菌，食物自身的酶和微量的氧气也会慢慢分解蛋白质，产生一种叫做挥发性盐基氮的东西。闻起来怎样？这东西带着一股氨水的味道，也就是那种类似公共厕所的碱味和腥味。在食品检测中，这项指标越高，就代表肉类越不新鲜。肉类和鱼类的核心是蛋白质，它们本是结构精巧的大厦。冷冻的破坏，在冷冻时，食物细胞里的水会形成冰晶，这些冰晶像一根根小针，刺破了蛋白质的精细结构。这就是为什么复热后的预制菜肉口感又柴又干，因为锁住汁水的结构已经被破坏了。反派3号，微生物的隐秘派对，代谢产臭。您可能会想，冷冻了，细菌不该都死了吗？大错特错。谁在活动？冰箱的低温只是按下了大多数细菌的暂停键，但有一类叫嗜冷菌的微生物，它们在低温下依然能缓慢地开派对。它们在干什么？这些微小的生物把您的预制菜当成了豪华自助餐，大吃大喝，然后排泄出它们的代谢废物。排泄了什么？分解含硫氨基酸，排出硫化氢，闻起来像臭鸡蛋；分解蛋白质，排出3甲胺鱼腥味的根源，湿胺和腐胺腐肉味的来源。要是预制菜是炒饭、意面这种主食，还会遇到淀粉老化的问题。米饭加热时，淀粉是软乎乎的，像散开的积木。放冰箱后，淀粉分子会重新堆起来，变得紧紧的，米饭就变硬结块了，这就是老化回升。更麻烦的是，淀粉堆起来的时候，会把米饭里的香味，比如谷物的清香挤出去，没了香味遮羞，之前藏着的哈喇味、轻微串味就显出来了，吃着又硬又没味，还透着股冰箱味。第2篇，终极谜题，为什么加热也赶不走它？现在我们来解答最核心的困惑，为什么这股味道如此顽固，连滚烫的油锅都奈何不了它？答案很简单，因为您加热的不再是食物本身，而是上述那3种化学反应的成果。炸弹变烟花。很多异味物质在冷冻时是非挥发性前体，它们本身味道不显，加热过程好比点燃了引线，让这些前体物质瞬间分解成更多、更浓烈的异味分子，全面爆发出来。稳定性太高，像蛋白质分解产生的胺类物质，它们化学性质稳定，加热顶多是让它们活跃起来，飘散到空气中，但无法将它们消灭。风味掩盖的失败，厂家会用浓郁的酱料、香料来试图掩盖这些异味，在冷的时候或许有效，但一旦加热，掩盖性香料的香气会率先挥发，而更深层、更稳定的异味物质则会后来居上，形成那种先闻到香，后尝到怪的尴尬体验。结论：您的鼻子才是终极的权威。所以，预制菜的冰箱味根本不是简单的串味，它是脂肪在漫长等待中腐败的哀鸣，是蛋白质结构崩塌后的废墟，是微生物隐秘代谢的排泄物。它是一种明确无误的品质劣化信号。当您闻到它时，无论产品是否在保质期内，您的鼻子和您本能产生的厌恶感都已经给出了最公正的判断，这份食物已经不新鲜了。这并非矫情，而是我们人类在数百万年进化中被写在基因里的，用于识别腐败和危险的古老生存智慧。它在大声提醒我们，相信我，新鲜现做的烟火气才是美味与安全无法被替代的终极答案。关注我，我是吃货自我修养，
与您一起看清舌尖上的真相。